扇贝，好几天没录了，粉丝又私信了。现在的文贝没有那么大了，扇贝。现在老小了。这一点点小黄，这个吃饭，生蚝，大嘴鹅的烤肠有活动啊！这肉真吃实。扎手。好辣！
火鸡面解面盲，嘎嘎给你们推荐这个火鸡面的宽面，真的很好吃。这个是我煮了时间长了，我等着录视频。19块9 12袋的，这个真的挺好吃的。我这个就放了1袋的酱。在家的时候追剧，来一个火鸡面，真的太香了。我这个刚才吃的龙虾里边好像还有点，不是白虾了。行了，别吃了。我这煮的是2袋，你们试试啊，这个面可筋斗了。今天录了3个视频，真是吃的饱饱的。吃饭了啊，文贝。上面化了。